媽媽是祖母，下午我在課間做功課，中午媽媽做飯和打掃，晚飯後我和家人休息。同學在課堂上課，老師在黑板寫字。明天學校放假，我在操場做早操。小鳥在天空飛，妹妹和弟弟在草地上玩耍。公園裏有動物和植物。假日人們到戶外跑步。小明在火車穿過山洞，公雞、母雞和小雞走過來。我們要小心地過馬路，無數片樹葉隨風四散消失了。外婆開心地教我們唱歌謠，媽媽燒菜又做飯給我們吃。煮水味稻田，天氣晴河水清，青草又有風景美。貓狗坐在桌子上食粉果，吃粉果。有隻小鳥被水沖走了。小綿羊臉兒長，叫聲都一樣。蟲蟲飛去荔枝園食掉味。吃掉味。熟。味道。熟。荔枝。今天天氣晴，漫天蜻蜓飛，數也數不清。做桌椅。做欄杆。樹木用處多，阿蘭放很多箱水果在果攤。春天漫天霧，夏天雨滂沱，秋天黃葉落，冬天雪花多。蝌蚪有條長尾巴，在水裏游來游去。